财神法系列2：如何向财神求财富。首先要谈的是如何让财神认同，如何向财神求财富。所以，如果你求财神或修财神法没有感应，那就是你的债性没有被财神认可。若要得到财神加持，必须让他认同，以便能共与其磁场共振。因此，为人处事就要有一定的德性。举几个反面教材：古代商纣王因为酒池肉林，生活奢靡腐化，胡作非为，纵情享乐，导致最后亡国。而不少人发财后，开始染上吃喝玩乐、飘赌吸毒、爱炫耀等恶习，导致了家破人亡的窘境。举个台湾的例子，黄任中曾名列国内10大富豪，几十年前他的身价已经有100亿。当时的钱非常大，一间便宜的房子才几十万而已。那他到底怎么了？他极尽挥霍，吸毒，豪宅，明星美女家里9人大床，纯酒，顶级名车，名画珍宝无所不玩，再加上他豪赌、摆阔，吃喝玩乐，没几年败光100亿元之后，他病痛、心脏病、糖尿病、高血压、肾脏病等等，在荣总过世。快败光前，黄任中亲友都说他因陈宝莲争宠，嗑药跳楼自杀身亡，鬼魅入室，官司缠身，最后100亿元败光，精尽人亡。自古以来的教训历历在目，一个人品德好，就算没拜财神，也能够趋吉避凶。大富豪黄任中能力再强，也不敌恶因，身体金钱几年被消耗殆尽，真是因果报应，屡见不爽。你再有钱，也逃不出宇宙定律。一个人常常去胡乱赌博，或是风月场所的，经常都会大把挥霍金钱，会招惹邪恶之人与事，导致福报消耗殆尽，进而惹祸报应。这样的人跟财神无缘，因为你是个无底洞，给你再多都没用。宁可是守财奴，也比较会受财神保佑。反之，人能远离这些邪恶的东西口袋，至少能趋吉避凶，有效的降低破财。财神会感应的人，是把金钱发挥到最好的人，而且品德好的人，老天自会保佑。认识一些坏朋友，他们每天就是带我去酒店玩捧场，9国名花，每天吃喝玩乐，一天花好几万，大家轮流刷卡。后来又被坏朋友设局去赌博，因为他们染上恶习，集机骗钱，最后欠地下钱庄及卡债数百万，搞得我负债累累，差点去跳楼及元下拜5财神后，读了关圣帝君戒阴经，改掉去酒店的恶习后，我智慧增长，远离这些邪恶的人，久了这些恶缘也不再找我。我痛改前非，变成一个有数百万存款的人，所以我宁可有空去庙里拜拜，都比被那些酒朋肉友带去吃喝玩乐好。只要一个人品性改好，至少不会惹祸上身，因为身边害人破财的陷阱太多。因此，人不能过度贪心，过度贪心就是平拜财神，绝对不可过度祈求。财神赐予财富的想法，因为过度乞讨会引起负能量，过度所求代表穷困匮乏，贪得无厌。可以参考宇宙吸引力法则，感召富足的心，召唤财富能量。过度祈求会暗示自己很穷很贪而已，所以可能会愈修愈穷。那要如何跟财神沟通？财神就如同天上的银行一样，银行不可能无偿借钱给你，他如果要借钱给你，一样要看你的债性怎样。在这里的债性指的是你对财的道德，信用是商业的根本，珍惜金钱良善，天常会降祸给恶人，害人骗人的很多都没好报，严重点都在牢里。所以对财神有正信和坚定的信心，然后他会决定要不要与你感应，然后他才会认同你。财神主掌财富，所以当然是要供给珍惜财富不乱浪费，能把金钱财富发挥得最好的人。当然，你如果诚心一再的申请，接辖就是一再的祈求，也是一个因素。它的放款额度也会看你的使用方向怎样，如自己使用或救济众生来决定要放多少款。如果你借的款有可能会造业，因为财神有守护众生的职责，不可以让你再造业，因此他也会决定不放贷或额度缩减。至于你要如何偿还，依旧是以你使用金钱所创造的功德来偿还，而就是用你继续创造的福报来偿还。在这点上，你必须让财神信赖你有偿债能力，他才会借钱给你。基本上，财神有神通，比你自己更能准确评估你有没有偿债能力，所以几乎不会有放贷无法收回的情形。最好的方法
不是向财神借钱，而是把钱存在他那里。这里的钱就是功德。在这里要先了解功德与福报之间的关系是怎样。财神的功德就是积累财富，所谓的开源节流，能积德行善，把资本积累跟资本创造的人，都是财神。所以爱的人，因为你能将财富发挥到最大的功能。在佛法中，一切事物是没有本性，也就是没有固定一定是怎样的意思，一切都是条件聚合而成的。所以功德就像种子一样，它种下了之后，可能需要时间来酝酿，需要其他的助缘来强化引发，就如同一粒种子落在地上，还需要阳光、雨水等条件聚合，这样它就会萌芽、茁壮、成长，并且结果。所以很多人行善没有看到效果，这是因为周遭的因缘条件还没有俱全，很多时候都是无法在这一世看到的。但是我们生活上的问题却是迫在眉睫，就如同你将钱存在银行，但要领出来必须累积到一定的金额，而且不能提前解约所以就很痛苦，不知这样存钱是否有意义。更何况现实的存钱有存折记录可以对照，但功德的累积却是看不到的。把钱存在财神的功德银行，前提是你必须要有钱，就是功德，多少不拘，大小不拘，小到一个心念，大到捐出款。那要如何存？也很简单，就是用念头存就可以了。当你做了一件善事，把它回向给财神，请财神代为回向利益一切众生，就如同你借钱给银行，银行再把你的钱借给社会大众一样。当然还要配合财神法的修持，因为你跟这家银行预熟，它可以给你的利率或优惠条件就更好。如果你生活上急迫的经济问题要解决，除了前面的回向之外，你必须很真诚的请财神，让你可以早点实现提领功德所累积的款项。你必须祈求让财神帮助你提领钱财，福报成熟所需要的条件自然汇集。最好的方式就是每天都储存一点功德进去，因为功德与功德之间，除了本身所代表的福报外，它还具有互为助缘的作用，所以每天都有存功德，哪怕只有一点都好，都可以加快你提领的速度。所以除了用祈求4语心念修财神4福，也可用增长、成熟是功德的心念来修财神法，替自己增加福报功德，期间勿以善小而不为，不断的累积功德存入，积少成多的能量非常惊人。要祈求的是，请财神协助，有更多做功德的机会，更快的让功德累积与成熟，功德回向给一切的众生。愿一切的众生都解决经济贫乏的痛苦，不要想自己缺乏的，要多想自己拥有的，然后积极的想如何利用自己拥有的，去创造更多的财富功德，去存入自己的功德银行。没有人是绝对的贫乏，因为你还有自由的心念，只要你有自由的信念，就算是为利益众生念一句佛号，你都可以将之存入财神功德银行。更何况在现今社会，我们还拥有许多的大大小小的资源，可以拿来做功德，所以修财神法是非常容易的。顺境中修财神容易有感应，那只不过财神是将您到期的定存金拿出来给你，并不是你现在存进去的东西，甚至有可能让你以为钱太多而乱花，所以正念很重要。逆境中常常是因为我们累世业力作恶或冤亲债主来讨债，所以修财神无法立即有感应，甚至还更穷，那是财神要先帮你偿还到期债款，不让你的债务利息再滚。而且因为逆境中发善心，行善事的福报利率更高，财神要让你多赚点，所以让你晚点有感应。所以千万不要丧失信心，半途而废是很可惜的。最后有人问，前面说了这样多，那我们要如何效用财神法师呢？下一章告诉大家聚财的善缘。记住，因为你本来没有匮乏，你一切具足，只是让财神帮你打开你累生累世积德行善的财富。财神帮你，也是帮助他自己，要求财神帮助您成就各种聚财的善缘，自然日子越来越好。当你很苦，你不要去怨恨嫉妒贪婪，你要告诉自己，时机未到，自己会越来越好。作者狐狸威哥。